这是我平常睡觉时打呼的声音。使用止鼾头带后，今天除了上次开箱的止鼾舌套外，我又准备了另外3种网络上比较常见的止鼾神器，看哪一种是最能有效的改善打呼。这边先说一下，他们都不是专业的医疗器材，只是透过一些物理的方式来改善打呼。所以如果真的很严重的人，建议还是去看医生会比较好。在测试前呢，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这次准备的4种止鼾器，它们分别是用什么样的原理来改善打呼的。第一个呢，就是之前有开箱的止鼾舌套。前面有说到打呼是因为软腭及舌根的塌陷导致呼吸道阻塞所造成的，所以最直接的方式就是让舌根不要塌陷就好了。那这个止鼾舌套它的用法就是吸住你的舌头，直接把舌头强制吸住，就不会造成舌根的塌陷了。第二个是这个鼻塞式的电动止鼾器，它是充电式的，里面有2个小风扇，原理是透过风扇强制把空气吹进去，让呼吸可以正常，有点像是扬压式呼吸器的概念呐。不过我这样一试，我觉得它的风超级弱的，弱到我不觉得它真的有风吹出来，所以我可以大胆猜测，我认为这个东西应该是没有效的啦。第3种是这一种装在牙齿上牙套式的，这个呢是最多人说有效的。那使用前呢，要先泡热水软化，然后咬出自己的齿龈，再放到冷水定型，在睡觉时把它咬住就好了。这个原理啊，是透过在睡觉的时候咬住这个牙套去固定下颚的位置，一样是可以让舌根不会向后塌陷的。第4个呢是这个头戴式的，跟牙套式的原理大致上相同，但是操作的方式不同。戴上去后道具上是种作用，它是透过弹力绳的方式去固定你的下颚来让你的舌根不会塌陷。所以我现在讲话也有困难，感觉应该是会有效啊。如果没效的话，也有拉提瘦脸的功能。在开始测试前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我平常睡觉时打呼的画面。可以看到短短的30分钟的睡眠里，我就有2次无法将空气吸入，打呼的声音更不用说了，几乎整段睡眠都在打呼。那么首先来测试这个之前有开箱过的止鼾舌套，看看现在效果如何。一样是30分钟的睡眠，可以看到最开始是呼吸声比较大，后面可能因为进入深层睡眠了，所以就出现了打呼声了，一直到最后空气有点吸不进去的感觉，我就醒来了。不过必须要说，跟没有戴的情况相比，的确是好了一些啦。我们接下来看看第2样测试品，鼻塞式的止鼾器效果如何。跟我前面预测的一样，完全没有效。从入睡时就一直开始打呼到结束，大家可以看到脖子的地方，很明显的可以感觉到在吸气的时候呼吸道是堵住的。下一个测试品是这个牙套式的。我必须说它其实是有效的，但仅限于戴得住的情况下，可以说是完全没有打呼。但问题就是它会戴不住，只要在熟睡的情况下，它就一定会松掉，就会变成只有上颚有咬住。我自己是有多戴几天睡觉做测试啊，但是只要进入熟睡的情况下，它就一定会松掉。所以我必须说它的原理是可行的，但如果戴不住的情况下，这东西就等于是完全没有用的。最后一个测试品呢是这个头戴式的。老实说，这完全出乎我意料之外。它竟然是这4个里面最有效的，整整30分钟的睡眠里面，几乎只有很大声的呼吸声而已。当然，每个人打呼的原因跟严重度都不同啦，所以我很难跟大家说哪个一定有效，哪个一定没效。只是用在我身上这个头戴是最有效的啦。3立新闻网，台湾前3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94要客诉，2020台美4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1名。人生惊叹号，台湾最温暖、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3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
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， 即时新闻不漏接。